横冲直撞，十字路口2次上演生死瞬间。40度。吹一下120，吹一下120，快一点。你是司机是吧？追根溯源，事故原因竟然惊人相似。他过来嘛，他正好他也出来了嘛，我就会踩住了。突发意外，伤者能否转危为安？敬请收看本期《平安365》，我在现场。我是石家庄交警王斌。寒冬深夜，2位年轻女孩搭乘一辆出租车，当行至一十字路口时，突然被一辆几乎是飞过来的轿车拦腰撞上，差点丢了性命。到底是谁？为什么制造了这场惨祸呢？我在现场。这里是河北省石家庄市玉华路与潭固大街交汇的十字路口。交警赶到现场后发现，在玉华路出口处散落着大量的车体碎片，一辆出租车停在道路中间，车身左侧损毁十分严重，车头部分凹陷，前轮扭曲变形，前挡风玻璃碎裂不堪。交警到达现场时，出租车司机和车上的2名女乘客正被120急救车送往附近的医院。根据车辆受损程度来看，伤者的情况并不乐观。在出租车右后方不远处停着一辆黑色轿车，轿车车头几乎完全被压扁。更令人揪心的是，此时还有人员被困在车内。随后赶来的消防人员正在对其进行破拆救援。他现在是右腿卡着呢，是吧？等于说这个仪表台正好把脚给顶住了，是吧？他最多可能卡住腿。他脚有事吗？右脚有事吗？应该没事。现场的交警了解到，事发时只有1位司机在这辆黑色轿车里。由于车头在事故发生的瞬间遭到了巨大冲击，黑色轿车司机的右腿被卡在了仪表盘与驾驶座中间，无法动弹。而车厢内狭小的空间十分不利于消防人员作业，给救援工作带来了很大的困难。而就在此时，事故现场刺鼻的汽油味又引起了交警的注意。由于黑色轿车车头受损非常严重，发动机内的机油漏了一地。在事故现场，有大量的群众围在车辆周围，有人还在吸烟。如果引燃机油，极有可能引起爆炸，造成更加严重的后果。于是，在场的交警第一时间疏散了围观的群众。现在呢，看到这个消防官兵呢正在使用这个液压钳啊，包括扩张器呢，通过液压的形式呢，把这个仪表台和这个车座位之间呢给它顶开，然后呢增加这个车辆前面的空隙，以便呢这个车内的伤者能尽快的把腿拿出来。就在消防人员对黑色轿车司机进行救援时，之前被送往医院的出租车司机返回了事故现场。你是司机是吧？那就好。那你的鞋呢？我不知道。来，去车里找找。是咱们当时司机。啊，对，这就我。当时你从哪儿往哪儿走？我有点忙，我看看。不是，这是玉华路。这是潭固大街，那俩人要去哪儿？还有印象？我想想。出租车司机满脸伤痕，在寒冷冬夜里光着脚走在马路上。而当交警向他询问这起事故的相关问题时，他却表现得毫不知情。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你没喝吧？我没喝，我开出租车我喝嘛酒。这个是两回事，就是你喝没喝？没喝，你可以撤我，是吧？就在交警向出租车司机了解情况时，黑色轿车司机被消防人员从驾驶室内成功救出。万幸的是，驾驶人陈先生只是受了一些轻伤，意识也较为清醒，除了被卡的右腿之外，没有别的损伤。然而，出租车上的2名乘客却没有这么幸运。在医院了解情况的交警看到，事发时坐在出租车副驾驶座位的女孩满脸血迹，躺在床上正在等待接受检查。另外1位在出租车后排座位上的女孩，此刻正在接受紧急抢救，情况并不乐观。大夫，他主要伤在哪儿？这口子大概有多长？这个大口子大概13个公分，正中央这儿还有好多无数的那种锯齿状的小口子，这个口子就没法算了。 2位在事故中受伤的女孩是同事，都刚刚20出头，正是最美的年华。
但这起事故给2个人的身体和心理都留下了抹不去的伤痕。那么这起事故究竟因何而起呢？在现场，出租车司机终于从突如其来的车祸中缓过神来，对交警回忆起事发的经过。我是从万达上来的。从万达。要去哪儿？要反正去太湖那边有拐弯左拐。左拐是吧？那就对了。随后，交警立即调取了事发路段的监控录像，了解了事故发生的全过程。从监控中我们可以看到，2016年2月25日凌晨0点16分，事故中的这辆出租车刚刚从路口驶出，向左转弯，车速不快。突然间，这辆黑色轿车以极快的速度从对面撞了过来。事故发生的非常突然，出租车没有做出任何反应就被撞飞了出去。在查看监控录像时，经验丰富的交警敏锐地发现了这起事故的发生原因。撞完1秒，这时候就已经变成绿灯了，按照读秒应该是闯灯了。在监控录像中，我们可以清楚地看到，事故发生后仅1秒钟的时间，十字路口向北方向的交通信号灯从红灯变成了绿灯。由此可以推断，事故发生的一瞬间，黑色轿车西侧的交通信号灯应该为黄灯。此时，事故中的2辆车都有抢灯的嫌疑。《中华人民共和国道路交通安全法实施条例》第38条第1款第2项明确规定，黄灯亮时，已越过停车线的车辆可以继续通行，没有越过停车线的车辆原地等待。值得注意的是，虽然事故中的2辆车都存在抢灯的情况，但是在事发的瞬间，出租车是缓慢左转，而黑色轿车的车速却很快。黑色轿车司机极有可能是超速行驶，这其中难道有什么问题吗？很快，警方找到了答案。在接受治疗后，医生对黑色轿车司机进行了血样检测，其血液中酒精含量为每100毫升98毫克，属于醉酒驾驶机动车。醉驾是这起事故发生的另一个重要原因。肇事司机忽视道路交通安全的行为，给自己和他人的生命财产安全带来了极大的危害。然而，这样的事故并不是个例。这是在河北省石家庄市裕华路与潭固大街十字路口发生的一起交通事故。通过路口监控探头拍摄的画面，我们可以看到，2015年6月16日凌晨4点9分，一辆由西向北行驶的黑色轿车驶入了画面。在其左转的过程中，一辆由东向西直行的黑色轿车从画面右侧快速驶入，在路口中间2车相撞，事故导致直行的黑色轿车几乎报废，车内乘客身受重伤。随后，事故中的4名伤者都被送往医院进行抢救。胯骨这个骨折，这有骨折是吧？对，右侧髋臼就是说这个髋骨脱臼了，腓骨骨折，腓骨就是那个大腿骨。你要去哪儿啊？啊？这我兄弟的，就是来13院是吧？来看人来了是吧？你要看的是你什么人啊？你父亲是吧？原来事发之前，直行的黑色轿车乘客原本想要赶往医院去看望病危的父亲，但最终却因为一场意外被送到了这所医院。在接下来的调查中，交警发现事故中的双方车辆都存在违法行为，其中直行的黑色轿车超速驾驶，左转的黑色轿车驾驶人竟然饮酒后驾车。仅仅半年时间，在同一个十字路口就发生了2起惊人相似的交通事故，而这2起事故发生的根本原因，其实都是由于肇事司机缺乏安全意识，在夜间行驶时抱有侥幸心理。如果他们对交通安全真正重视起来，对生命存在些许敬畏之心，那么这2起事故就可能不会发生了。自以为夜深人静就可以肆意而为，可最终制造的这场交通事故，不仅害了别人，也葬送了他自己。他将因危险驾驶罪接受法律的制裁。正所谓，红绿灯前不争分秒，敬畏法律才是长久之道。你来把这车给他拖过去嘛！我也不知道这怎么的。唐导演不动，你不动，你不动，你躺这儿，躺好，躺好。大家好，我是南京交警王红旗。
一位中年女士因交通事故横躺在冰冷的马路上。那么事故究竟是怎么发生的？女士能不能转危为安？我在现场。我现在是在集庆门大街的文体路路口，这个汽车妇女还在地上躺着。你好，能听到我说话吗？能听到是吧？你现在怎么样？不舒服。哪里不舒服？撞到车跟腿。头撞在地上还是撞车上了？我不知道。2016年1月18日，在江苏省南京市集庆门大街的文体路路口，一位身穿红色上衣的女士横躺在道路中间一动不动，在她身旁停放着一辆电动自行车，一辆白色轿车也停在这位女士身边。交警在赶到现场后，立即对女士的伤情进行了解，并第一时间通知急救人员赶赴现场。44栋，听见没有？44栋，王红旗呼叫，在集庆门大街文体路路口，人受伤了，躺在地上，你们赶紧通知一下122和这个120，赶紧过来。好，你先躺一会儿，这个我们也不敢动你，因为不知道伤在哪儿。我们已经叫了救护车了，一会儿就到。啊，冷啊，冷是吧？在等待救援的过程中，女士的情况并不太乐观。交警一边想办法给伤者保持体温，一边继续催促急救人员赶赴现场。我这衣服也不厚，但是稍微盖一下，车子一会儿就到。谁还有厚一点的？这是你们一起的吗？是家人是吧？来，谢谢啊。这围巾是谁的？是他的吧？你想在这儿啊？好，不要动，你不要动。还冷吗？你现在怎么样？44栋，听见没有？44栋。听见。催一下120，催一下120，快一点。哦，好的，明白了。啊？本来不行的。不会的，不会的，不会的，不会的。马上救护车就到啊。没问题，没问题，没问题的，你坚持住啊，没关系。撞到头了没关系，撞到头也不一定就有问题。好，救护车来了，来，让一让，让一让。来，走开，走开，走开。来，让一下，让一下，让一下。到哪了？到哪边了？他说他头着地了，腿和头。腿呢？没关系。10分钟后，急救人员到达事故现场，并立即将伤者送往附近的医院进行救治。哎呀，我的腿疼死！腿疼是吧？没关系，没关系啊，到医院查一查就好了啊。那么这起事故是如何发生的呢？在此之前，交警曾经对受伤的女士进行了询问。当时什么情况还记得吗？他跌到我撞的。带着你啊？跌到我撞。对着你撞的，你从哪儿过来啊？我就从马路那边过来。什么灯看到了吗？不知道了。不知道了。在女士被送往医院之后，交警也对肇事司机进行了询问，得知了事故发生的原因。当时还有2秒钟，就绿灯了啊！我看绿灯还有2秒钟，我就过了。你在哪的时候看到还有2秒钟？快到停止线的时候，应该还不到停止线，还绿灯还2秒，还2秒啊。然后呢，这边呢是转弯的，就等左转呢，挡着你的视线。挡视线正常，当然我想嘛，应该为人过来，他在那边骑电动车闯过来了，从这边过来，人行道上，也就是绿灯的最后2秒，你是过来的。过到这儿的时候看到有人了，他过来嘛，他正好他也出来了嘛，我就踩住了。他在那儿的时候你看不见的，那边看不见了，正好有车挡着，然后你正好在加速。稍微带了一点，稍微带一点，要不然的话，你赶不到这个绿灯能过去。对，是吧？这也是，就是绿灯的尾巴，你得加点速才能不被曝光，又能过这个路口，就不用再等一组红灯了。是这样的心态，当时是这么想的。是这么想的。原来事发前，这辆肇事的白色轿车沿集庆门大街由西北向东南方向行驶，在到达事故地点时，为了在红灯亮起前通过路口，白色轿车并未减速停车，而是选择加速通过。此时，这位红衣女士恰巧骑着电动车闯红灯过马路，白色轿车左侧等待左转的车辆恰巧挡住了司机的视线，于是白色轿车左前侧与女士的电动车发生了碰撞。而类似这种鬼探头的情况，在全国各地也时有发生。这是在广西壮族自治区北海市某路段拍摄到的监控画面。从监控画面上，我们可以看到，此时斑马线上的绿灯将结束，一辆厢式小货车正打算在红灯亮起前快速左转离开，冷不防一辆电动车闯红灯，横着杀了过来，电动车驾驶人被撞倒在地，
由于视线受阻，小货车司机根本没有察觉到电动车。我们再来看看这起事故。从监控画面上可以看到，由西向东方向的车道直行和左转的绿灯亮起，两个老人正先后闯红灯走到对面马路。一位阿婆顺利地到达对面，而另一位一路小跑的阿婆就没有那么走运了。一辆直行的摩托车恰巧路过，将阿婆撞倒在地。坐在摩托车后座的女孩连忙下车观察老人的情况，老人很快爬了起来，所幸并无大碍。如果前面的两位行人还算幸运，那么接下来的这起事故就是一幕不折不扣的惨剧了。从监控视频上看，在路口左侧停放着许多左转弯带转的车辆，其中一辆大货车也停在了路口。就在这时，一辆电动车由北向南闯红灯进入路口，而一辆由西向东行驶的轿车在绿灯的情况下也驶入路口。路口停放的大货车恰巧遮挡住了双方的视线，就这样，电动车掉进了陷阱中。由于两车发生剧烈碰撞，轿车左侧被撞出一个巨大的凹痕，电动车也被撞得支离破碎。电动车驾驶人受重伤，送往医院抢救后，因伤势过重，于4天后死亡。通过分析，我们发现其中2起事故都有同样的特点：一方面是视线受阻，另一方面货车与小轿车都想抢在红灯亮起之前快速通行，结果就撞个正着。而3起事故发生的最主要原因都是其中有一方闯红灯过马路。经过医院的检查，女士尽管头部着地，但是并无大碍，只是腿部骨折。在这一类事故当中，有很多人就没有她这么幸运了。这里要提醒一下，交通法明文规定，开车通过路口一定要谨慎驾驶。在路口最容易发生交通事故的，往往就是绿灯的最后2秒，尤其是在视线被遮挡的时候，开车人更要慎之又慎。另外，再想提醒的就是，交通法不是单为开车人制定的，每一个交通参与者都应该遵守。遵守信号灯通行规则，就是敬畏生命。